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阅读人生频道。法庭上，爸爸和妈妈正在争夺我和哥哥的抚养权。我选择跟爸爸生活，妈妈歇斯底里的大骂：“小贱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什么东西，你要滚就滚，谁稀罕要你？”我仰头对法官说：“叔叔，判完后，我能把冰箱里的哥哥一起带走吗？”10岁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离婚了，哥哥非要跟着妈妈。我是个女孩，顺理成章也判给了妈妈。爸爸每个月都会支付几万抚养费。妈妈离婚后，再也没有出去工作，成天鬼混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带回来一个头发长长、吊儿郎当的男人。我敏锐地感觉到，我们的噩梦要来了。男人叫李伟，妈妈让我们喊他爸爸。我们咬紧牙关，他不是我们的爸爸。也不知道妈妈看上他什么，个子矮小，脱掉上衣后腰间露出一根根排骨，就是传说中的细狗。哪比得上爸爸一表人才，事业有成。但妈妈很爱他，看他的眼睛里都闪闪冒着光。李伟不出去工作，爸爸的抚养费显然养不起4个人。每当这个时候，我妈都会给我一巴掌。吃白饭的拖油瓶，你跟着我干嘛？还要多花我钱，滚回你爸那去！还不快给你李叔叔做饭！我捂着脸，不情不愿地应下。这个李叔叔太难伺候，给他做饭还嫌这嫌那。我和哥哥都不喜欢李叔叔，所以做饭的时候都会加点料。哥哥恨恨地往蛋花汤里吐了一口唾沫。呸！吃软饭的东西！哥哥把我逗乐了，他这个样子像个小大人。我也学着哥哥的样子，往炒青菜里也吐口水。饭菜摆上了桌，我乖巧地叫李叔叔吃饭。我和哥哥不同，我会审时度势，用俗话讲，就是墙头草两边倒吧。但这又有什么关系？这只是一种让生活变好的手段而已。李叔叔，吃饭了。李伟正在打游戏，听到我的喊声，不耐烦地啧了一声，随后起身，懒洋洋地走到饭桌前。他伸出手，我赶紧把筷子递到他手里。哥哥显然很看不惯我这种狗腿的作风，不屑地冷哼一声。李伟对着红烧肉翻来翻去，怎么又是这些粗茶淡饭？特么的，还以为小燕你是个富婆，没想到也跟我一样是个穷鬼。妈妈见李伟不开心，又是一巴掌打在我的脸上。不是给你钱买菜了吗？买的是什么玩意？哥哥见状，赶紧上前护着我。妈，妹妹也只是个孩子。妈妈不屑地冷哼，就你俩狼狈为奸。我看着那盘被翻过的红烧肉，咽了咽口水。虽然我爸爸每个月给妈妈上万元抚养费，可是妈妈都把钱花在了穿衣打扮上，所以寄给我们的伙食费并不多，一个月难得吃上一次肉。当我含对着那盘色泽鲜艳的红烧肉垂涎欲滴的时候，哥哥忍不住爆发了。有些人明明成年了，还当寄生虫，妹妹可比他强太多了。李伟的筷子愣了愣，斜眼看向哥哥：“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”我说：“你是个软饭男。”哥哥的话音刚落，李伟就抱起一拳打在了哥哥脸上。
哥哥今年14岁，已经比李伟高出一个头。可是，再强壮也抵不过社会经验十足的李伟。李伟骑在哥哥身上左右开弓，没一会就把哥哥打得鼻青脸肿。我吓坏了，赶紧去拉李伟。李叔叔，李叔叔，求你了，别打了。李叔叔，我有零花钱，我给你，求你别打哥哥了。不知是打累了，还是听到钱，李伟停下了手。他气喘吁吁地站起身，啐了一口倒在地上的哥哥，随后伸出手摸了摸我的头发，还是摇摇懂事，不像这个混小子。乖，叔叔给你买糖。李伟的手顺着我的头发下来，食指和拇指在我眼前搓了搓。这是要钱的手势，他经常对着妈妈这么做。一般情况，妈妈都会笑着说一声讨厌，然后从包里拿出钱给他。我赶紧点点头，跑进房间，砸碎了小猪存钱罐。李叔叔，给。钱不多，几百块。李伟一把夺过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不错，够我抽几天烟了。小子，看到没？这才叫会来事，跟你妹妹学着点。他终于消气了，坐在饭桌前开始喝汤，咕噜咕噜的，看样子挺满意汤的味道。至始至终，妈妈都在一边冷冷地看着。半晌，才慢吞吞走过去，扶起了哥哥。你李叔叔教育你都是为了你好，别怪他。还不快把你哥哥扶去房间，没眼力见的东西。妈妈看见我就来气，一脚踹到我的屁股上。我一边摸着屁股，一边扶起哥哥，把他扶到了房间。他看我的眼神很复杂，有心疼，有无奈。我熟练地拿出红药水给哥哥擦拭伤口。哥哥，下次你别多话了，你又打不过他。你看你身上都是他打的，新伤添旧伤，我看了心疼。哥哥伸手摸了摸我的头，瑶瑶，哥哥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把李伟赶出去，这样你就不用讨好他了。我说，哥哥，我们为什么不搬去和爸爸一起住呢？哥哥摇头，要是我走了，妈妈就真的是一个人了，我不放心她。好吧，哥哥永远都是这样，不管什么情况，都会坚定地站在妈妈这边。哪怕爸爸撞破了妈妈出轨，哥哥也是第一时间冲过去推开爸爸，并给妈妈披上蔽体的衣物。哥哥是这么爱妈妈呀。瑶瑶，要不你去跟着爸爸吧，要是你愿意，我马上给爸爸打电话带你走。我抱住了哥哥，瑶瑶想跟哥哥在一起，我们从妈妈肚子里就在一起，不是吗？傻丫头。哥哥刚拿过药水，也想替我擦擦身上被妈妈拧出的淤青，门就被一脚踢开。我就知道你俩又狼狈未坚。从不对哥哥动粗的妈妈，一听到哥哥提起爸爸，顿时怒火中烧。她对着哥哥又踢又打。我冲上去抱住妈妈的脚，这高跟鞋底踩在哥哥身上多疼啊！滚！没用的丫头片子，拖油瓶！你们老吴家的人就是自私自利，想方设法破坏我的幸福是吧？他用力推搡着哥哥，把他往门口推。走，你走，滚回你爸那去。这一招对哥哥最有用，用不了多久，
哥哥就会抱着妈妈求他不要赶他走。果然，哥哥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抱住了妈妈的腰。妈，我错了，别赶我走。这场闹剧闹到深夜才结束。李伟假惺惺地走过来，拉住了妈妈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都是孩子，这场祸事都是他们的爸爸惹起来的，赶明儿多要点钱就行了。妈妈怒目圆睁，看着哥哥，你看你李叔叔对你多好。哥哥跪在地上，额间的碎发遮住了眼睛，看不清表情。李伟凑近妈妈的脖颈，语气暖媚，行了，别生气了，要不要我给你泄泄火？妈妈娇嗔地打了一下李伟的胳膊，讨厌了你。随后转头对哥哥说，好好跪在这反省反省，跪足1个小时再起来。李伟领着妈妈进了房间，随后房间里传来令人脸红心跳的甜腻声音。1个小时到了，我赶紧过去扶哥哥起来。哥，1个小时到了，我给你看着呢，快起来吧。哥哥手攥得紧紧的，愤怒的青筋爬上了脖子。我不明白哥哥为什么那么生气，我们现在有书读，有饭吃，这不好吗？至于妈妈，她是个成年人，爱干什么干什么，关我们什么事？瑶瑶，我一定会把她赶出去。哥哥的拳头紧了又紧，哥哥势必是要把李伟赶出去的，他确实也付诸了行动。这样做的结果是，李伟越看他越不顺眼，两人到了水火不容的地步。那天天阴沉沉的，天上的黑云压得人喘不过气。哥哥和李伟爆发了有史以来最大的争吵。你这个软饭男，滚出我家！李伟丝毫不让，你才是拖油瓶，我就是吃定你妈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争吵间，妈妈回来了。李伟作势要走，这个家我一刻也不能待了，净受这鸟气。妈妈一边拦着李伟，一边捶打哥哥，你又怎么欺负你李叔叔了？啊！哥哥再也受不了了，大声吼道：妈，他不是个好人，你就跟他分手吧。李伟说：说得好，我们分手。妈妈声泪俱下：不行，李伟，你不能跟我分手，没有你我会死。哥哥说：妈，这种窝囊废你到底看上他什么？一句窝囊废算是戳中了李伟的逆鳞，他冲上来和哥哥扭打在一起。臭小子，早就看你不顺眼了，今天老子让你死！李伟一把拿过沙发上的抱枕，死死捂住了哥哥的口鼻。我冲上去求他放过哥哥。李叔叔，李叔叔，不要这样，我给你钱。但这招不管用了，他一把推开我，滚一边去，小丫头片子！我滚了，滚去抱着妈妈的脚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快让李叔叔住手啊，哥哥会没命的。妈妈显然也不知所措，她表情很慌张，却没有任何动作。李伟恶狠狠地转过头，对着妈妈：小燕，你这个儿子非要跟着你，但我可养不起，他是我们爱情的阻碍，快过来帮我杀了他！妈妈吓得花容失色。啊，可你还在犹豫什么？儿子可以再生，我李伟这样的男人世上可就只有一个。你看你这个儿子长得多像你前夫啊，你不恨他吗？
妈妈犹豫了，我就知道情况不妙，赶紧求她：妈妈，求你了，别杀哥哥，哥哥是最爱你的呀。哥哥的力气很大，就差一点，他马上要挣脱了。臭小子劲还挺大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来帮忙！我也哭着求他：妈妈，妈妈，不要！最后，妈妈一脚踢开了我，小跑着过去按住了哥哥的手。按理说，哥哥1.7米几的大个子，即便有妈妈帮忙，也不一定能杀死他。可是他看到妈妈过来按住自己，却忽然放弃了抵抗。10几秒后，哥哥的手无力地垂下，放大的瞳孔含着泪，最后的目光一直驻留在妈妈脸上。轰隆隆，天空划过一道巨雷，印得哥哥的脸惨白惨白。我知道，全完了。李伟倒在地上，累得直喘气。真累啊！妈妈捂着胸口，惊魂未定。伟哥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李伟没好气地回答：还能怎么办？当然是先把这小子分了，一包一包运出去。李伟说话的时候，有闪电的光印在他脸上，像个魔鬼。那他呢？妈妈伸出手，颤巍巍地指向我。李伟眯着眼睛朝我看过来，我的心砰砰直跳。他们已经杀了哥哥，不介意再多杀几个。恐惧占据了我的大脑，想办法，想办法，一定要想办法。只有活着，才能为哥哥报仇。我站起身，眼神坚定地看着李伟。李叔叔，事已至此，我们大家都脱不了干系。一句话，把我自己送上了他们的贼船。哥哥也是不懂事了些，才导致李叔叔愤怒之下，不小心杀了他。对不起哥哥，对不起，我只能这样。我极力掩盖自己悲剧交加的颤抖。李伟的杀意消退了一些。李叔叔，你说怎么办？我听你的。哥哥的尸体由我运出去一些，保险一点，才不会引起警方怀疑。闪电照开了李伟的笑脸，他伸出手摸了摸我的头发。还是瑶瑶乖巧懂事，叔叔疼你。再说了，瑶瑶你是未成年，即便是你杀了你哥哥，也不会判刑的，对吧？我流着泪，赶紧点点头，对，李叔叔说的对。哥哥被拖进了厨房，李伟拿起菜刀，一下一下地操作着。这应该是他有史以来做的最认真、最用心的一件事。妈妈在一边打下手，我被迫旁观。我死死挺着妈妈的脸，企图从她身上看到一点悲伤。然而我失望了，并没有。她甚至有些甩掉包袱的松快感。这到底是一对什么魔鬼？过了很久，李伟把一个黑包扔给我，摇摇，接着这个包轻一点。我听话地接过，李伟嘱咐我扔远一点，我乖巧地答应了。走出门，我将自己隐藏进夜幕。雨下得很大，雷声在云层里穿梭，这雨可真冷。我背上的背包带着血液的余温。我终于忍不住，呕一声趴在地上呕吐不止。豆大的雨点拍在我脸上，我感觉浑身无力。我怎么能不感到悲伤呢？我哥哥和我是龙凤双生子，从娘胎里就在一起。他走了，连带着我的另一半灵魂也死了。虽然从小家里就重男轻女，
奶奶从来都会把好吃的留给哥哥，但是没关系呀，哥哥会给我呀。他每次都把好吃的偷偷塞回给我。狂风暴雨之下，我的身体越来越冷，心也变得更冷了。报警，马上报警！人证物证俱在。我心中叫嚣着，要让那2个人渣受到惩罚。轰隆隆，又一声巨雷把我惊醒。不对，2个人渣已经计划好，万一东窗事发，拿我去顶罪，就算最后警方查出不是我干的，我也惹上了一身骚。妈妈常年殴打我，这事也要在大庭广众抖出来，不然我的打不是白挨了。哥哥已死已成定局，我不仅要活下去，还要活得精彩，最好能为自己取得利益最大化。哥哥死的委屈，我一定要在最光明的地方为他伸冤。这一系列的想法涌现在我的脑海。对，现在还不能报警，得等。接下来等待的每一天都要算利息的，他们的惩罚将加倍。哥哥的身体还剩下很多，原本打算第2天让我处理，但是电视台播报某某河中发现疑似尸块，正在吃饭的妈妈猛地一巴掌打到我脸上。不是让你藏隐秘了吗？你扔河里了。我瞪着无辜的大眼睛，没有啊，妈妈，没有。没有怎么会被远景找到？你故意的。随后他气急败坏地扯住了我的头发，我疼得嗷嗷直叫。你们老吴家的人都这么没用是吗？连这点事都办不好。以前妈妈也这样打我，但是哥哥会出现，好声好气地哄妈妈开心。妈妈一开心就忘了打我了，我哥哥会跟我做个手势，让我溜走。我学着哥哥的样子，抱住了妈妈的腰。妈妈，别打了，我爱你啊，我发誓帮你办好了。或许是我的神情语气太像哥哥了，妈妈有一瞬间的恍神。李伟不耐烦地打断他：行了好了，别吵了，看后续，那不是尸块，就是普通的猪肉。妈妈一把推开我：什么电视台呀，搞那种标题党，吓死人了。李伟若有所思，这件事情给我提了个醒，剩下的那些恐怕暂时不能再丢了。见妈妈如释重负的样子，我拼命压制住心中的恨意。哥哥，你可真傻，这样的妈妈值得吗？见妈妈如释重负的样子，我拼命压制住心中的恨意。哥哥，你可真傻，这样的妈妈值得吗？要给哥哥报仇是其次，我也要开始为自己谋划出路了。因为李伟仿佛尝到了杀人的快感，一个生命在他手下无助挣扎，任他宰割，似乎让他并不成功的人生增添了快感。待在妈妈身边，保不齐下一个死的就是我。白天，我极力模仿哥哥对妈妈的神态，整天把爱妈妈挂在嘴上。起初他会厌恶地一脚踢开我，慢慢的他竟然也接受了，放松了对我的警惕。他现在不敢出去工作，怂恿我向爸爸要钱，我照做了。有一次我假装无意提到爸爸要结婚了，妈妈浑身一震：什么？结婚？我就知道他是个白眼狼，离婚才3年就再娶了。我赶紧讨好地说道：
可不是，也不知道那野女人长什么样，竟让爸爸那么心动。听到我一提，妈妈也对爸爸的女朋友产生了好奇。我敏锐地捕捉到了这一点，赶紧趁热打铁。爸爸有了新的家庭，肯定不能顾及我这边，我真想冲过去把他们两个搅黄。妈妈眼前一亮，很是心动，因为在他们没离婚的时候，爸爸是最疼爱我的。他难得地对我露出了笑脸。好孩子，妈妈支持你，你就过去看看吧。计划得逞，没了李伟和妈妈的监视，我做事也方便很多。以前妈妈不让我和哥哥和爸爸见面，如今一别，倒也3年了。爸爸穿着一身黑色西装，身材高大魁梧，哥哥和他长得极像。看着爸爸的脸，我鼻子一酸，差点落下泪来。瑶瑶，别哭，别哭，你哥呢？怎么不一起来？我赶紧笑着回答，哥哥在参加篮球集训呢，没时间来看你。爸爸叹了一口气，这孩子估计还在怪我跟他妈妈离婚，他那么爱他妈妈。我不说话，现在我还不能说出真相。妈妈和李伟早就商量好了对策，万一东窗事发，他们想要把杀人的罪名推在我头上，告他们当然要一击毙命了，不然留着他们干嘛？我十分自然地和爸爸吃饭，亲昵地挽着他的胳膊。爸爸，给我买一个录音笔好不好？我想把课堂上的知识点都录下来。3年来都不怎么见面，爸爸自然满口答应。吃完饭就带我商店买了品质最好的录音笔，我小心翼翼地抱着它，像捧着未来。回到家，妈妈迫切地问我情况，我漫不经心地回答，挺好的呀，爸爸现在事业火红，年收入几10万呢。妈妈脸上的神情瞬间有些不自在。爸爸的事业一直很好，只是之前年入10几万，现在翻倍了。我也搞不懂，衣食富足，丈夫疼爱，妈妈为什么还会不甘寂寞？或许是日子过得太顺了，总想节外生枝。她似乎听不得爸爸的事业蒸蒸日上，挎着脸狠狠地拧了拧我的胳膊。我不想听这些，快说，那个女人怎么样？胳膊好疼，我的眼泪一下子就出来了。今天没看到那个阿姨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啪，一个巴掌狠狠地打在我脸上。叫你办点事那么不中用，你拿点比得上你哥哥？那天该弄死的应该是你，那个贱女人，小三，你还叫她阿姨？吃里扒外的家伙，枉费我这么辛苦上班养你。我委屈地捂着脸，妈妈，你和爸爸已经离婚了，那个阿姨也不算小三吧？闭嘴！我说她是就是。妈妈刚要歇斯底里地打我一毒，李伟笑容阴恻恻地站在了旁边。我立刻可怜巴巴地看向李伟，我没有得罪过李伟，还经常恭维他，他自然是对我有些许好感的。你打孩子做什么？孩子做错了什么？李伟笑得恐怖，妈妈一下子就放开了我。倒是你啊，小燕，这么生气，难道是还想着前夫？妈妈立刻慌了神，急忙解释，没有，没有，我爱的是你。李伟立刻翻脸，一把抓住了妈妈的头发，使劲拉扯，妈妈被扯得嗷嗷叫，
脸45度朝上看着他，还说没有。那人家找女朋友关你屁事啊？怎么，我杀了你儿子，你对我有怨言？想和前夫重归于好？李伟抓着妈妈的头往墙上撞，狠厉的动作把我吓得一个机灵。啊，李伟，我没有，你住手，我最爱的是你呀！妈妈的求饶声反而让李伟更兴奋了，他抬起脚，居高临下地踩着妈妈的头，转过头还不忘对我笑笑。瑶瑶，大人的事小孩别掺和，去，回房间。我惊恐地转身，却露出了一抹意味深长的笑，摸了摸口袋里的录音笔，很好，都录下了。姚小燕，这只是我送给你的开胃小菜，你且受着吧。像李伟这种传说中的屌丝，一旦尝到了杀人的快感，这种潜意识就会在他心里生根发芽。虐待和舍辱他人会让他心情愉悦，感受到无与伦比的成就感。他不敢找外面的人发泄，姚小燕就是首当其冲的游戏对象。呵呵，人心而已，我这种从小就要学会审时度势的人再清楚不过了。妈妈挨了打，第二天又和李伟恩爱如初，这也在我的意料之内。他就是个斗，放着好好的安稳日子不过，非要寻求刺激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贯彻到底了。我现在能时时刻刻见到爸爸，因为李伟缺钱，每次见完爸爸，我都从兜里掏出几千给他，妈妈也不敢拦着。但爸爸每次都问起哥哥，我总是找各种理由搪塞，他慢慢的也感到不对劲了。瑶瑶，你实话告诉爸爸，你哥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讲到这，他叹了一口气，你妈这个人三观有点问题，爸也是没办法才和她离婚。该给你妈的我都给了，就连出轨我都原谅他好几次，就那一次被我撞见在家里。爸爸露出了痛苦的神色，我赶紧打断了他。爸爸，听说你谈女朋友了，我能见见阿姨吗？爸爸被我转移了注意，一说起那个阿姨，他一脸幸福。你阿姨她人很好，是个善良的女人，你愿意见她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择日不如撞日，当晚爸爸就安排了晚饭。我一见爸爸的女朋友就被惊艳到了。阿姨长得很美，笑起来眼睛弯弯的，脸颊还有一弯浅浅的酒窝。很好，我爸爸就配这样好的女人。阿姨一见到我，就亲切地握住了我的手。我一如往常地挂起讨好的笑脸。阿姨，你果然像传说中的那么漂亮。阿姨不好意思地笑笑，握着我的手更紧了。饭间，阿姨一直给我夹菜，吃完饭还给我买了好多衣服和文具。看着那一大包小包，我感慨万分，还从来没有人给我买过这么多新玩意。爸爸看着阿姨，一脸爱意，我们像极了幸福的一家三口。路过烟酒店，我恳求爸爸给我买一包烟。爸爸诧异地看着我，我说：“李叔叔爱抽烟，我回去要是不给他带东西，我怕他会生气。”爸爸有点恼火：“瑶瑶，你没必要看他脸色，要是那里住得不开心，你就搬过来跟爸爸住。”我假装失落地摇摇头，妈妈还在那，我不能离开她。
爸爸叹了一口气：“你呀，跟你哥哥一样。”爸爸和阿姨送我到楼下，目送我离开。爸爸惆怅地跟阿姨说：“瑶瑶这个女孩子从小就懂事，就是心思有点摸不透。”阿姨望着我的背影，我倒是有点可怜这孩子，小小年纪却要想那么多。回到家，妈妈鼻青脸肿的，李伟翘着腿坐在沙发上，看样子是喝多了。一见我回来，他连忙把我拉到一边：“今天你看见那个女人了？”我点头。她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丑？我摇头。阿姨很漂亮，又高，皮肤也好。妈妈怒目圆睁，但不敢明着发作，而是又暗暗地拧上了我的胳膊。“你敢说那女人好？”我哭着大叫。阿姨确实不错，人也很温柔，我没有说谎啊。妈妈，你别打我。李伟注意到我这边的动静，起身走了过来。妈妈死死捂住了我的嘴：“闭嘴，死丫头，竟害我，就不能学学你哥？”李伟拉开了妈妈：“又打孩子干什么？”我哭着对李伟说：“李叔叔，妈妈可能又想哥哥了。”李伟脸上露出狞笑：“想儿子是吧？要不要我送你去见他呀？我敢杀你儿子，也敢送你上西天。”不出所料，妈妈又挨打了。我面无表情地将房门反锁，甚至有点想笑，活该。李伟发泄完，长舒了一口气，过来敲我的房门：“瑶瑶，开门，开门啊！”我打开门，李伟一手就摸上了我的头发。他酒气还没消散，豆大的眼睛朦朦胧胧的。“瑶瑶，叔叔知道你最乖了，今晚要不要叔叔疼你？”我连忙把他往外推：“李叔叔，你要干什么？别这样，我害怕。”李伟用脚抵着门，硬要挤进来。“瑶瑶，别怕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叔叔保证会对你温柔的。”等他说完一大串淫词浪语后，我赶紧把钱和烟递给了他。李伟接过，眼睛瞬间就亮了。“好家伙，你爸真有钱，抽那么贵的烟。李叔叔，只要你不伤害我，我再去问我爸要。”李伟嘿嘿一笑，转身不情不愿地抽烟去了。这一切妈妈都看在眼里，她拖着疼痛的身体向我走来。“妈妈，我害怕。”李叔叔他话音还未落，我就感到脸上火辣辣的疼痛。贱人，长得一副狐媚子相，小小年纪就缺男人了是不是？我让你犯贱，当初我就应该跟李伟说，把你也杀了。妈妈不知道从哪里拿的棍子，一下一下打在我身上。我嘴上大叫着求饶，隔着衣服紧紧地握着录音笔，心里却乐开了花。够了，这些应该够了，够让这两个人扎下地狱了。我不是大家眼中乖巧的孩子，我也不善良。虽然我从小就被忽视，但是我都能靠自己的手段拿到想要的一切。比如说，小时候奶奶分新年礼物，我看着一辆崭新的红色玩具车入神。果不其然，奶奶把小汽车分给了哥哥，我得到的是毛绒玩偶，那正是我想要的。哥哥很老实，即便分到了不喜欢的，也是笑笑不说话。我第一次含手了，
反手就是一手肘顶在了他最柔软的腹部。打架我一直都会啊，只不过在家人眼里我是个乖乖女而已。他痛得呼不出声，我夺过他手里的棍子，一棍子一棍子敲在他身上，边敲边喊：妈妈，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呀！李伟在一边抽着烟，看着这一幕，眼神里说不出的兴奋。等我气喘吁吁地停下手，李伟冲过来搂住了我的腰。小丫头，老子就知道你不是一个简单的货色，比你那哥哥强多了。我不反抗，露出了招牌式讨好的笑脸。他用力将我压在身下，扣住了我的双手。老子就喜欢你这样的，够狠够坏，刺激。就在他要扯开我的上衣时，远景破门而入。我算准了今天会有这一出，所以一早就报警了。远景来得不早不晚，刚好在我的预料之内。李伟因猥亵未成年而被逮捕，妈妈则一把鼻涕一把泪地控诉我对她的暴行。只不过没有人相信她，谁会相信一个14岁的少女能有这样的心计？我一脸受了极大的惊吓的样子，缩在警局的沙发角落。女警们温柔地安慰我，替我擦拭身上的伤口。爸爸收到消息，很快就赶了过来。他看也不看一旁披头散发的妈妈，直接抱住了我。瑶瑶乖，别怕，是爸爸让你受苦了。爸爸的无视让一旁的妈妈很不舒服，她停止了录笔录，在一边阴阳怪气：哼，他怎么会受苦？跟你一个样，表面一套背后一套。他就是一个小骚货，狐狸精。你当爹的连自己女儿什么货色都不清楚，就是个窝囊废。爸爸忍无可忍，愤怒地大喊：闭嘴！面对爸爸，妈妈是十足的悍妇，她立刻跳起来大声嚷嚷：都不信我是吧？我身上的伤都是被这个小浪蹄子打的。他还勾引我男朋友，那番作态没出去乱搞过，谁信啊？你们别被他骗了。我双手捂着耳朵，嚎啕大哭。当然，这也是我装的。爸爸冲上去要打妈妈，被警察拉开了。只不过没有人相信他，谁会相信一个14岁的少女能有这样的心计？我一脸受了极大的惊吓的样子，缩在警局的沙发角落。女警们温柔地安慰我，替我擦拭身上的伤口。爸爸收到消息，很快就赶了过来。他看也不看一旁披头散发的妈妈，直接抱住了我。瑶瑶乖，别怕，是爸爸让你受苦了。爸爸的无视让一旁的妈妈很不舒服，她停止了录笔录，在一边阴阳怪气：哼，他怎么会受苦？跟你一个样，表面一套背后一套。他就是一个小骚货，狐狸精。你当爹的连自己女儿什么货色都不清楚，就是个窝囊废。爸爸忍无可忍，愤怒地大喊：闭嘴！面对爸爸，妈妈是十足的悍妇，她立刻跳起来大声嚷嚷：都不信我是吧？我身上的伤都是被这个小浪蹄子打的。他还勾引我男朋友，那番作态没出去乱搞过，谁信啊？你们别被他骗了。我双手捂着耳朵，嚎啕大哭。当然，这也是我装的。爸爸冲上去要打妈妈，被警察拉开了。
拉扯中，有几个看不下去的女警也暗搓搓给了妈妈2脚。爸爸护着我离开，我转头对着妈妈露出了一个狡黠的微笑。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小贱蹄子在笑。妈妈气疯了，奈何没人信她，又哭又闹。闹剧持续了很久，在这期间，爸爸一直问我哥哥在哪。每当问起此事，我都装得惊恐不已，抱着脑袋不愿再讲。爸爸无奈，只好先提起诉讼，因我妈不适合抚养2个孩子为由，将她告上了法庭。法庭上，妈妈厌恶的连正眼都不想瞧我一眼，但是她还是想争取一下，因为我在，她还能拿到2份抚养费。在我斩钉截铁的选择跟爸爸生活后，她还是憋不住了，指着我大骂：“小贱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什么货色，你就是个多余的，要滚就滚。”法官不悦地看着妈妈，刚要宣判，我弱弱地举手：“法官，瑶瑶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”我依旧低着头，弱兮兮的样子。叔叔，我能把冰箱里的哥哥带走吗？全场震惊。什么？原告席的爸爸瞬间不淡定了。瑶瑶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你哥哥在冰箱里？我哇的一声哭了。是李叔叔和妈妈一起杀了哥哥。我之所以选在这样的时机说出真相，自然是要把事情闹大呀。只有闹大了，迫于社会的压力，这2个人渣也会受到严惩，而我也能利益最大化。我也是要为自己考虑的，不是吗？亲生母亲帮助情人杀了自己的儿子，此事果然引起了巨大的风波。哥哥的尸块被法医从冰箱里拿出，缺失的一部分也被找回。我把那个包埋在了爷爷奶奶的墓旁，他们最喜欢哥哥了，一定会保护他的。在法医的努力下，哥哥的身体被拼凑完整。我献了哥哥最后一眼，看着那张跟我相似的破破烂烂的脸，突然好想哭。李伟因为猥亵未成年和杀人虐尸被判死刑，这里面当然有我的功劳。我每天哭着对爸爸诉说哥哥的遭遇，爸爸不惜一切动用关系，判刑从重。有电视台采访李伟，李伟一脸嚣张：“我就是想杀了那个小子，谁让他又高又帅的？但是他力气太大了，我杀不死。我喊他妈妈过来帮忙，他一下子就不动了。”哈哈。监狱里轮回播放着关于李伟的纪录片，有个5大3粗的汉子呆呆地看着电视，泪水糊满了眼睛。畜生！我儿子也差不多这么大，我看不得这个。等李伟进监狱的时候，早就有10几个汉子等着他了。李伟一脸惊恐：“你们要干什么？现在可是法治社会。”大汉，就你这种人还跟我们一个房间，简直败坏我们监狱的风气。哥几个，揍死他！监狱里的汉子们本来就无所事事，现在进来一只能取乐的猴子，都高兴坏了。狱警们也知道李伟干了什么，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只有李伟快被折腾个半死的时候，才悄悄栏杆：“喂，差不多行了，注意点。”等到李伟执行死刑的时候，身材更细了，连走路都夹着腿。
我知道我在爸爸这也待不久。他的新女朋友太聪明了，总有一天他会发现我的真面目。一个能跟亲哥哥的尸体同处一室这么久，却波澜不惊。仔细谋划，让两人锒铛入狱，即便我做的是好事，也足以让他心惊。到时候他该会怎么面对我这个女儿？阿姨体贴地给我盛了一碗鸡汤，若有所思地看着我。我索性不装了，端起汤碗遮住了脸。阿姨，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阿姨不说话，良久，她才道：瑶瑶，想不想出国深造？不错，跟聪明人讲话就是不费力。她有些忌惮我的心计深沉，我也怕暴露我的面目。我们俩一拍即合。爸爸卖掉了妈妈以前住的房子，以前在我哥名下，现在理应属于我。临行前，我去了趟女子监狱，妈妈眼神恨恨地看着我，恨不得把我生吞活剥。死丫头，现在你满意了？你把你亲妈送进监狱，不孝女，小心天打雷劈。我没有反驳她的话，只是对着话筒说了句：妈妈，你知道吗？哥哥力气很大，能挣脱的。只是听到你去帮忙，他一下子就不挣扎了。妈妈的瞳孔猛然睁大。妈妈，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男人，不是别人，是哥哥呀。但你杀了他。爸爸马上就要结婚了，新妈妈真的好温柔，好漂亮，他们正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妈妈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，充血的眼球死死地挺着我。你的伟哥今天被处刑了，我看着他死的，砰，这声音可真好听。贱人，贱人，你之前都是装的。妈妈从喉咙底发出了可怕的呜咽。你本来只判10年，是我想方设法东奔西走交涉，恭喜你，现在你要判30年。妈妈彻底崩溃了。啊！我一把抓住妈妈的头发，笑得阴森。在里面，我也会安排人好好照顾你的，亲爱的妈妈。我不再管妈妈在背后发疯砸玻璃，决然地离开了监狱。离开前，我献了一个人。你确定要这么做？她可是你妈妈。我想也不想地将20万打进那人银行卡。先付你10年，务必在里面好好伺候他。卖房的巨款打进我的银行卡，我满足地坐上飞机。或许在新的地方，我不用再伪装，可以做回自己了。番外一，我是姚小燕，今天我被我的女儿指控入狱了。我第一次才知道，原来胆小如鼠的女儿还有这一面。她本来就是多余的，我只想生个儿子，没想到还来了个他。既然来了，就养着，反正我老公有钱。但我只会关注我的儿子，他只是个丫头片子，能给口饭吃就不错了。所以每当我抱着儿子享受母子间的亲呢时，都不会管一旁哭得撕心裂肺的女儿。我老公能赚钱，就是没有生活的情趣，久了，我确实寂寞。他不是爱我吗？我找别的男人玩玩有什么关系？只要能让我快乐，不就行了？但当他撞破我出轨后，非要和我离婚，狠心的男人。我的孩子我是要带走的，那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岂能留给他？看着他不舍的眼神，
我别提多痛快了。哼，让你跟我离婚。婚后，我遇到了真爱，他虽然没前夫有钱，但很有情趣，野性十足，我很喜欢。我儿子不喜欢他，他的确不懂事，为什么不能祝福妈妈呢？动不动就欺负李伟。当李伟用枕头捂住他的脸时，我非常心疼。可是怎么办呢？我不能失去李伟，我太爱他了。我只是想象征性过去帮个忙，等李伟气消了，也就放开他了。我儿子力气很大的，应该没事。谁知道他死了，我真的没想到。事已至此，我只好帮李伟处理尸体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珍惜眼前人最重要。我以为就这样瞒天过海了，可是就是那死丫头惹的祸。我在监狱左思右想，的确，事情都被那死丫头牵着鼻子走。从上法庭到揭露真相，都是那个该死的丫头搞的鬼。当初死的怎么不是她？我儿子才不会那么对我，他这么爱我。是啊，我儿子那么爱我。死丫头的日子过好了，还不忘来监狱奚落我。临了，他还要在我耳边说：“妈妈，你知道吗？哥哥本来是可以挣脱的，只是看到你来帮忙，他就不挣扎了。”死丫头，死丫头。他说的肯定是假话，就是为了给我添堵。可是他成功了，我今后的每一天，心口都是堵的，太难受了。监狱里的人打我、骂我，我心里反而会舒服一点，这是我应该受的。回想我的前半生，怀孕生子都很顺利，还生了人人羡慕的龙凤胎。老公又能赚钱，这不是别人口中的人生赢家吗？怎么到我这就发展成这样了呢？